新闻一开始先来看天气，今也是湿湿冷冷，对明仔载开始就会较好天啊。一直到拜5礼拜，会有一阵大陆冷气团到归，方面通过这北部、东半部都有要开始落雨。低温佮加上水汽有够，昨下晡5点外，玉山开始落雪，气象站也真做是一片白茫茫的世界。气象署预计今仔日日时，三星公车关山也是有落雪的几率，这是因为受到大陆冷气团的影响，各地早暗有较凉冷，关山落雪，北部的民众是对湿个冷特别有感觉。你湿了之后，就体感温度会比较低嘛，湿湿冷冷的不太舒服。不过，对着冷气团减弱，天气的形态也会转变。拜2日时开始回温，转做稳定。拜3到拜5日时，各地侪云好天，敢若东南部甲恒春半岛可能落雨。拜5暗到拜6，对着另外一波大陆冷气团落南，中部以北、东北部甲东部会搁再变天。礼拜5晚上到礼拜6这段时间会有另外一波锋面通过，那后面也是会有大陆冷气团南下，所以中部以北跟宜兰花莲天气是会明显转冷的。其他地区可能在礼拜6的下半天开始也会感觉到开始变冷。因若拜5、拜6这波冷气团，敢会比顶一道要更加强。气象署也提出上新的评估。我们预估可能跟这一波的冷气团强度相当，或是再更强一些所以可能造成的低温可能会在礼拜6或是礼拜天，可能在礼拜天的时候温度会再更低一些。那也有可能北台湾的气温普遍来到13度左右。气象署提醒，这礼拜天气较稳定的期间，中南部早暗温差也是真大。回温的时，要特别注意蒙雾，也是较加云影响到能见度。赛车也要加注意安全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